我是你妈，我是你姑奶奶，我是你姑奶奶。喂，我搁家嘞，洗衣机配件到了。那好，等我吃过晚饭我过去吧。行，等我去。好，那拜拜。啥呀？配件到了，准备去给人家修东西了。啊。啥时候还学会的这个技术啊？你打电话我不去修吗？你俩打电话你都去修，家里边坏这长时间了啊！你咋不见你修了啊？家里先放，人家打电话了你不去能行？家里边先放啊，中，去啊，现在去啊！等一会儿我吃完晚饭再去。吃啥晚饭呢？去了多陪陪人家，顺便晚上再吃个烛光晚餐啊！我吃啥了？我修个洗衣机，吃啥烛光晚餐呢？我胡扯啥的？自己家里坏了，等等啊！人家说东西坏了，你屁颠屁颠的跑去跟人家修，我胡扯嘞！那修个洗衣机咋着了吗？没咋着，我没猜错的话，是个女的吧？是个女的。还真是个女的啊！啊？本来就是个女的。是不是长得比我漂亮？比你漂亮。比我漂亮啊？你是咋回事？他不知道你结过婚了吗？他不知道你有媳妇吗？知道我结过婚啊。他知道你结过婚了，他知道你结过婚了，来找你给他修啊？那可能她老公不在家吧，我去给人家帮个忙。啥？估计她老公不搁家。她有老公？有啊，那肯定有老公啊。她有老公，你有媳妇，人家咋搞到一块了啊？啥搞到一块？你胡扯啥了呀？你哪个跟哪个你往一块吃啊？我胡扯的啊！第二个打过去，我问他，你又冲动了不是？不要一点脸是不是啊？自己家东西坏了，自己老头没修，打过去。修个洗衣机，你这大劲你！我打过去啊！打过去，我看这不要一点凶眼我都不知道啊！你跟他说，你好意思？喂，你是咋回事？你是不是不要一点凶眼啊？你自己的东西坏了，你家老头不会修，找人家老头给你修了啊？你自家老头不舍得使是不是？是人家家老头的，你啥仇人你是啊？我都不知道，洗衣机坏了不修不用，可不敢胡说。你是干嘛？我是你妈，我是你姑奶奶，我是你姑奶奶，你咋这样的人呀？你上来就撅人的，你还啊？不修就是不去修。你看他厉害嘞，他说是俺妈啊，啥人呢这是？你真的急躁？我急躁啥？我急躁？更年期到了吗？哎，你别说这个女人是谁啊？这个丑八怪是谁？声音确实有点像俺妈。这不就是你妈吗？啥呀？前两天给我打电话修洗衣机了，少个配件，那配件是等几天来了。娘，吵一个。这还真是俺妈吗？不是你妈是谁呀？你是不是有毛病啊你啊？那她老公你爸不在家，你找我帮忙吧你。那你刚开始你接了电话，我没听见你喊妈呀你啊？我没来得及喝呢。那你为啥非要说晚上去？那你明天早上去不中吗？啊？这配件等几天了，终于等到了。我跟你说，你就是故意的。别笑，你就是故意不说，你就是故意的。我跟你说，我不是故意的。我跟你说啊，你就是想让俺妈收拾我。我跟你说，你是不是就是想让俺妈收拾我？我问你，俺妈收拾我，你就心里老闷气是不是？你冲动你咋不说了？我冲动，我都服你了，天天。啊！你天天的都收拾你。我跟你说，走，全妈让你干妈好好的解释。我跟你说，我不去。你不去，